今天又是给七七发工资的日子，前一阵不是放国庆假期吗？然后又赶上我要去找工作，就给耽误了。马上开饭了啊！我先上楼把卧室收拾收拾吧。嘿，一床瓦了。为了明年备孕计划，我俩各方面都特别注意，还买了这个石头迷你洗衣机，专门洗那种贴身衣物。这看着不大，实际这个容量呢，每次洗个2套都没问题。看每个模式都挺实用的，毛巾呢也能偶尔高温煮洗消消毒。它出水时先稀释这个洗衣液，再配合这3个提神性滚筒拍打。姨妈期侧漏的血渍呢，它都洗得干干净净的。洗衣前后呢，有5分钟这 UVC 紫外线除菌，还有0级认证，定期来个高温统计更安心。扔进去就不用管了，下楼吃饭。开饭了啊！这是我的，这你的啊？你的牛奶这多少斤呢？16斤。还是厉害。它热牛奶好香啊，还锅里热的，还冲着。锅里热的。自己做的啊。待会儿把七七工资发一下子。那我也得发呗。对，你拿你电脑直接转就行了。又到了好吃的样品了，多少多？你干啥呢？把七七工资发完了。去查收一下子，咱们上个月虽然提前回家几天，但是都算工资。行。一片狼藉呀，天都黑了。工作的眼冒金星。走吧。撤吧。够。这是月圆之夜吗？哇塞！物价到了没？那这两个看着不要了啊！手那天这么多，这从哪儿发货这么快啊？你的礼服？不知道。我先搭架子，你自己先做饭吗？知道了。又是做1人份晚餐，自己做自己的饭。开饭了！哇，白菜炖粉条，还有5花肉。糖醋排骨酥。哇，太香了！这看着也。我拿回去。开饭啦！哎呀，小碗不见信，咱们去大碗。可惜呀，就我一个人吃，根本就吃不完。你吃不了这个是吗？对。那你馋吗？我不馋。你想吃吗？我这看着有。就是跟新炸的。姐，你说的不错呀。吃饭了。